好的，同学们，咱们一鼓作气啊！这一期已经来到了我们仿愤怒的小鸟的第七章啊。在这一章里面，我们要进行可破坏物逻辑的实现。那么在我们之前的内容规划里面，已经跟大家分享过啊，包括我们游戏里面的这些障碍物和我们的子弹啊，以及我们的敌人啊，这些钢体呢，我们统一的都给它称之为可破坏物。因此呢，我们可以创建一个脚本，这个脚本呢就叫做可破坏物啊。我们直接创建一个脚本，这个脚本呢，它继承自我们的钢体节点啊，在这个里面可以选择钢体节点。选择这个2D 钢体节点，然后命名呢，我们就叫做一个可破坏物。DESTRUCTIBLE 啊，这个还是我直接查的，因为我确实是不太知道这个可破坏物怎么来写啊。然后我们给它一个命名，这个命名呢，就是我们把它声明成一个类型，方便我们后面去做继承。所以在这个地方啊，我们 destructible object 这样的一个类型。那么在这个里面，我们来想一下啊，作为可破坏物，在我们这款游戏里面，那么当它被破坏的时候啊，或者说我们想要去摧毁一个可破坏物的时候，我们要进行怎么样的一个逻辑呢？那么在老李这款游戏里边啊，我是这么想的。首先呢，当我这个钢体它承受了一个冲击力的时候，要去判断它是否达到了我所承受的冲击的阈值。如果达到了的话，那么需要根据我们当前的冲击次数啊进行一个计数啊，达到了我们能够承受的冲击次数的上限，那么我们当前这个物体就会被破坏掉。因此呢，我们现在需要声明几个变量。首先呢，就是对于我们这个所谓的冲击阈值的一个声明。这个冲击阈值啊，它本身是一个 int 类型的，我们现在假定说是500啊，不同的可破坏物应该不一样啊，我们先设置成500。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可冲击的次数啊，可以承受的冲击次数。默认呢也是一个 int 类型的，假设就只能承受一次的冲击。OK， 那现在有了这两个变量之后呢，我们还需要一个变量，这个变量呢是运行期间计数用的。我们需要去算一下，我们当前去记一下，我们当前已经承受了几次。我当前承受了几次的冲击，然后这个地方我们之前给大家介绍钢体的时候也有介绍过。那么在钢体里面，我们有一个特殊的回调函数在这个函数里面，我们可以获取当前的物理状态。那么在这个状态里面，我们来进行相应的判断，很关键。在这个地方，首先呢，我们要获取到当前的一个接触的点数这个怎么获取呢？直接通过它身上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就可以获取到。看一下什么意思呢？返回这个物体与其他物体的接触次数假设说我们现在有2个钢体，比如说我这个手机和我这个对吧这个东西，那么当它们2个产生接触的时候，那么中间我们能够看见或者说我们看不见它接触的点数接触的次数是在这个里面它能够获取到的，我们能够接触几次，对吧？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获取到当前它所有全部的接触次数，然后呢去便利我们当前的这个次数。便利我当前这个接触次数，然后呢获取我每一次接触的时候的这个对象，通过获取我当前这个上接触的一个
对象。那在这个地方啊，它能够获取到我当前产生碰撞的一个 RID。那么有了这个 RID 之后，哎，因为我们已经知道啊，默认的我们这个地方传进去的就是 I， 对吧？因为我们刚才说了，它有 n 次嘛，那么我们这里呢，就是说我第几次我们便利出来，获取了我们当前这个碰撞体。那么有了它之后呢，我们再在它基础上去找一下我们当前的一个冲击力啊。这个冲击力呢，就是通过依然是在我们当前这个状态里面获取我当前的一个冲击的力啊，第 i 个，注意，然后它转换成啊，因为它本身这个点进去之后，你发现它是一个2维的向量，代表的是一个有值也有方向的这样一个冲量，对不对？所以在这个里面啊，我们有了这个冲量之后呢，我们通过获取它的一个长度来获取这个所谓的冲击力。那么有了这个冲击力之后，我们在下面啊，我们上面这个貌似没什么用啊，我们直接给它注掉吧。不知道之前是怎么想的啊？在下面我们获取当前这个冲击力，然后来判断一下，如果说我这个冲击力达到了我们设置的一个冲击的阈值的话，我们就说它是一次有效的冲击，因此呢，我们这个冲击的次数啊就可以加1啊，在原来的基础上就可以加1。然后呢，因为我们这个冲击次数可能发生改变，因此呢，我们要判断一下这个冲击次数是否已经大于等于我当前能够承受的冲击次数的上限。如果已经达到了的话呢，我们在下面实现一个破坏的方法。那么这个破坏的方法，我在上面要去调用它，好吧？在这个地方要去调用它。那么我这个产生破坏的方法里面就可以写具体的就是破坏的逻辑。那么这里我们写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方式啊，就是啊，我当前破坏的话，那么我让自身去释放掉啊，直接就变没。那么正常来讲啊，我们一个游戏如果它变没之前，是不是可以播放一些特效啊？但是在我们这里呢，我们就不进行类似的内容了啊，我们直接去让它破坏掉。但是在这个地方发现啊，它本身是一个关键字，对吧？我们之前也说了，Godot自身占用的关键字呢，我们不要直接来用啊，这样是会有问题的。所以呢，我们这里改一下这个名字啊，叫做破坏的效果。所以呢，我们这里调用这个破坏的效果，这样呢就可以了，我们就完成了一个对于冲击的冲击力我们可破坏物的一个基础的逻辑。但是真的完事儿了吗？并没有，我们需要把我们原来设置的这几个类型啊，把它们的继承的类啊全都改成我们新创建的这个类型啊。因为我们现在这几个类型里面它并没有实际的逻辑啊，那如果后续我们有逻辑的话，是需要进行开发的。但是在现阶段它们没有实际的逻辑，没关系，但是还是要注意啊，我们这个里面既然它提供了一个阈值和碰撞次数的概念，那么我们在这里呢就可以去调整每一个场景啊，它实际能够承受的阈值啊，以及实际能够承受的这个冲击的次数。那么我们这个子弹呢，我让它更厉害一点，然后我们这个敌人呢，我们就在现在的这个基础上不去进行改动了。后续呢，我们把它们都进行一个在游戏里面实际测试啊，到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之后就完成了。好吧，这一章的内容相对还是比较简单的，对不对？但是呢，大家还是要去掌握这样一个知识点啊，这个回调函数这个方法，那么它允许你在读取并安全的修改对象的模拟状态。那么我们现在没有，我们只是去读取当前对象的一个模拟状态，对吧？那么在这个读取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获取了这样一个 physical direct body start 2D， 对吧？它提供了对于 physical
server 2D 中物理体的直接访问。那么这个里面的方法，我们刚才也是调用了几个方法啊，这些方法呢。大家要在下来之后呢，再自己去思考一下啊。实际上，我们想达到的效果就是，一旦我当前这个物体和其他的 collision 产生了碰撞，那么产生碰撞之后呢，就去便利我当前的接触的次数然后在每一次接触的时候去获取我当前的这个冲量、这个冲击力来进行后续的判断就这么简单。那么在本章当中呢，我们完成了可破坏的逻辑开发。本章的重点呢，就在于和大家一起研究了这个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类，对不对？这个类它的更多的用法需要大家自己下来之后再去研究去探索。但是要注意的是呢，就是这个类只有在我们回调函数就是当前这个回调函数当中才能够使用。在下一章当中呢，我们要完成关卡的编辑以及关卡切换相关的逻辑大家加油！